我就算绕远路也比他快，来上车。哎，别什么车都坐啊，有点安全意识。你的跨栏是10年磨一剑，我需要3天速成。哎，别看了。哎，哦，我新买的鞋。 是吧？自行车在吗？包了。哎，我帮你想办法，别难过了。内心。 想到办法帮你拿第一了，什么办法？评比那天我带上大黑牛他们把其他班的板报全擦了，你觉得怎么样？哼，你怎么把学校炸了？哎，逗你玩的，逗你玩的。哎，上来试试，专门给你留着。哇，这也太可爱了吧！头盔也是专门给你准备的，上车，我送你回家。哎。 懂不懂什么叫先来后到啊？有个词叫远近亲疏，我们住一起，同路。林夕，我就算绕远路也比他快。来，上车。哎，别什么车都坐啊，有点安全意识。我突然想到一首诗：老夫聊发少年狂，左牵黄，右擎苍。 你们再不放手，我就千骑卷平冈了。哎，林夕，哎，你腿能不能别在地上瞎晃悠？ 你车技不好，怪我腿长啊，这不是有踏板的吗？放上来！哎，等等我嘛，等等我嘛！快点吧，连我都追不上。哎。 不错吧？两人一路上赶紧突飞猛进啊！我们两个男生有点事儿要处理一下。我对他可没什么兴趣，你自己处理吧。哎。